关于玉骨遥的结局，很多人希望是 B， 觉得这才是正确的、合理的。主要原因是石隐是为了守护空桑，为了守护国家和人民而死。石隐的形象高大，利益深远，并不是普通古偶剧的男主角色。而且保家卫国，马革裹尸，现实本来就是残酷的，需要鲜血和生命的浇筑来维护这来之不易的和平。现在大家的幸福生活，也是有人在负重前行。所以像石隐这样的伟大人物，他值得所有人记住，值得所有人去爱。有人说石隐死而复生，突破真境变成神，回来了，还与女主在一起了等等，会拉低我们石隐的高大形象。而且这部剧也因为石隐的家国大义、守护苍生的责任与使命而升级了，不再是大家认为的古偶剧，而是真正的仙侠剧。仙为皮，侠为骨，这部剧的境界和层次也拉高了。如果只是关注这些情情爱爱，关注最后石隐有没有跟女主在一起，很肤浅，还拉低了剧的利益。石隐就是以命封灵，最后神消破散了。这样去看肖战，把石隐这个人物彻底立住了。这部剧非常成功，除了感动，还能够让大家在看完之后有更加深入的思考。而且站在石隐的角度，石隐的这条线去看才是正确的。你会发现惊喜，其实没有所谓的宿命，石隐不信命，相信事在人为，人定胜天。石隐走的每一步都是他自己的选择，责任的驱使，危难之际的担当，坚定不悔。教习6部子弟，下山为百姓诊治疫病，战石巫，除帝拔，灭星尊，杀海皇，最后是神。石隐保护了天下苍生，避免了生灵涂炭。他没有辜负自己，也没有辜负任何人。他有心爱之人，也有家国大义。他爱人，也爱苍生。玉骨遥后劲太猛了，虽然超点只有6集，但剧情量应该是9集的量，其中有3集时长将近90分钟，全程无尿点，剧情高燃明，场面应接不暇，特效不输大荧幕的视效。石隐被肖战演的像一个真实存在、有血有肉的人物一样，到底是怎么做到的？首尾呼应，逻辑严谨，立意高远。石隐为救苍生牺牲小爱，仅用11个字总结，就是学法者何为，以拯梨园危难。就将玉骨遥作为一部仙侠剧的利益拉升到另外一个层次。国产剧大结局多数为烂尾的定律，玉骨遥却被网友评价为蛇头龙尾的大结局，可见满意程度之高。然而用时19天就收官的一部 S 加大作，玉骨遥算是开了先河了，因为没爆而爆上热搜的剧。一部剧如果没爆，正确方式应该是无人问津的，更不会出现玉骨遥为什么没爆的话题来热搜上问观众或者是网友这部剧爆没爆。能这么问，那至少在安排这个热搜的背后认知中是爆的。有意思的是，这个热搜空降第一，话题的初始只有52个人参与，阅读量不过100万，时间刚好卡在超点当天更新的时间6点，8倍速也没办法在刚更新就看完最后6集所有剧情。更何况还有3集时长超过1小时的，就开始来讨论玉骨遥爆没爆的问题。当然，这个话题一大半的目的还是想说，肖战的剧没爆，甚至是扑了。因为这个话题在肖战身上并不是第一次出现，上一次还是在播余生请多指教时，剧情刚过一半就迫不及待地出现了这个话题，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对于一个已经是顶流的演员来说，同时拥有巨大又稳定的流量，还有被观众一次又一次认可的演技，这真的太难做到了。纵观内娱，哪位顶流没拍过烂剧呢？谁能保证每部剧都爆？一个小透明从0分到60分的及格线就可以说爆，一个顶流日常99分拿到了100分，不能因为只比平常多了1分就是不爆，这道理古未有之，却在肖战身上一次又一次的出现。从爆火的《陈情令》，这中间肖战并非没有影视作品输出，4年时间里，南屏玄幻斗罗大陆、军旅王牌部队、都市情感余生请多指教，年代剧梦中的那片海盗，正在播出的仙侠玉骨遥。对了，还有极其容易被忽略的一个作品，演了3年的话剧《如梦之梦》，整整72场零失误无 NG。不能说每部作品都是现象级的爆剧，但无一例外都接受了极其挑剔的高标准来审判。肖战是否扛住了？内娱早已经给出了答案。在国产剧难出爆款，10年才出一部狂飙，所以要求一个青年演员做到每一部作品都大爆特爆，是真难，难于上青天。肖战过去的成绩已经是山顶，
已经是爆无可爆的肖战，爆款难有，口碑更难得。就不说太远了，肖战连续播出的2部剧《梦中的那片海》和《玉骨遥》，一筋一骨无缝切换，毫无表演套路痕迹。2个截然不同性格的主角人物肖春生和石颖，看到的是演员肖战身上的无限可能。用网友的话说，看到剧中的石颖，理解了钟颖和徐克会定下肖战来演大侠郭靖，人物塑造不仅满分，仪态满分，更有演技。看到一个网友的评论，满分嘴替。肖战演出了帝王世子尊贵的身份，演出了师徒之间的长幼有序，演出了清修之人的仙人之姿，演出了盛大爱意中的克制隐忍，演出了胸怀天下的气度和坦荡，演出了心怀苍生的侠肝义胆。刘亮生在年代剧中获得口碑不易，镀金便翻车常有，带着先入为主的偏见。肖战在《梦中的那片海》中获得演技的口碑，在古偶仙侠同质化严重、粗制滥造流水线制作的 S 加中，肖战不仅拿到了口碑，还有演技上的认可。不对比其他平台制作的 S 加，就看鹅厂的 S 加已经播出的，哪个大流量主演不是被网友炒惨？杨幂、杨洋、迪丽热巴无一例外，就连手握多部爆剧的赵丽颖，口碑也因一部鹅厂受到重创。唯独玉骨遥一部鹤立鸡群，打破魔咒，扛住了鹅厂几度崩盘的 S 加，也扛住了近几年被网友吐烂了的仙侠剧制作。肖战的石颖带来的是仙侠剧中真的可以有仙姿，清冷人设的正确演法，不是面瘫。作为网剧，玉骨遥到底是什么规格？已经不想再用一连串的数据来附证玉骨遥到底是爆还是不爆。要知道，没有剧情支撑的数据也毫无意义。数据可以清晰地看到市场的反馈，但剧情才是立剧之本。玉骨遥从开播之后，不惜下水军来带偏剧情走向，现在又强行拉进饭圈的撕扯，始终还是想加深肖战是靠粉丝的刻板捆绑。就像有些人强行说玉骨遥是仅粉丝可见的爆一样，那肖战到底有多少粉丝？是鹅厂站内有600万加的人追剧，还是全民市场抖音在玉骨遥播出之后，肖战个人话题以日增5亿阅读的速度增长？不管怎么加深肖战身上的刻板印象，玉骨遥作为网剧，待遇似乎超出了他该有的规格。刚开播，主流媒体纷纷为这部不看好的仙侠剧拨乱反正，这其中不乏人民日报、中国青年报、中国文化报、中国电影报、中国妇女报、北京青年报、文汇报、中国艺术报、工人日报等主流媒体发声，点评玉骨遥的东方气韵和剧中的侠义精神。一部网剧获得中国驻加大使馆在海外社交平台上推荐。再看主演的肖战，先被央视6公主专访，以个人专访的形式登上电视，同时还有环球日报做的个人专访登上纸媒，还有多个娱乐媒体的个人专访皆在剧播期间完成。有一点能看出来，录制点映礼的当天，肖战做了很多事，同一个背景板，同一个妆造，换了一套衣服的区别。接受每一个媒体采访时，对角色创作的提问都侃侃而谈，哪怕距离拍剧过去了2年时间，给媒体的信息量太足了。一部优秀的影视剧作品，不仅要经受当下的审判，更要经得起时间的考验。所以不要慌，当你做好了，观众不会让你说。